交泰殿位于紫禁城中乾清宫与坤宁宫的中间，它既是皇后举行礼仪的礼堂，更承担着报时和存放国玺两个重要的国家职能。那么交泰殿是如何为天下报时的？这些琳琅满目的国玺又无言地诉说着怎样的一段沧桑？北京社会科学院研究员、中国紫禁城学会副会长严崇年先生为您讲述《百家讲坛》系列节目《大故宫》第二部第二集《交泰乾坤》。在紫禁城的内廷后三宫中，有一座小小的交泰殿，它坐落在中轴线上，位于乾清宫与坤宁宫的中间，看上去既不高大也不宏伟，但它的建筑非常精巧，陈设也十分精致豪华，处处彰显出皇家的气派。那么交泰殿究竟是一座什么样的建筑？在数百年的沧桑历史中，它又起到了什么样的作用呢？北京社会科学院研究员、中国紫禁城学会副会长严崇年先生做客百家讲坛，为您带来系列节目《大故宫》第二部第二集《交泰乾坤》。大家好，前面我讲了乾清宫，乾清宫的后面是交泰殿，交泰殿的后面是坤宁宫。所以我今天讲的题目是交泰乾坤，分三个小题目：一、交泰特色；二、交泰报时；三、交泰保息。交泰殿啊，正好位于乾清宫和坤宁宫之间，两面呢东西都是吴和殿围合起来，也可以把它叫做交泰殿呢这么一个小的庭院。交泰殿啊，这个庭院它有个特点，就是门特别多。我们看啊，乾清宫两侧是四个门，坤宁宫两侧四个门，交泰殿两侧是两个门，一边五个门，两边十个门，这个院这么大了个特点。为什么这么多的门呢？它就是出入方便。谁出入方便呢？帝后、妃嫔、宫女儿还有太监，他们进进出出方便，所以这个院门特别多。这个院儿还有一个很大特点呢，就是交泰殿这个殿，它是平面，是个方形的殿。为什么是方形的殿呢？有人说，是不是就完全为了美呀？当然是为了美了，因为乾清宫和坤宁宫是长方形的，中间来个方形的，有变化，就是美。这样呢，它和前三殿那个太和殿、中和殿、保和殿，中和殿是方的，南北呼应。为什么是方的？还有一个原因，就是这个地儿啊太小，你中间盖个大的长方形的殿呢，地儿不够。所以故宫看起来那么大，具体到这一个地方，还是不是那么宽广的。既然这个盖个方形殿，大家一定要问呢，这个交泰殿有什么特点呢？我说它头一个特点就是方的，方到什么程度呢？它是一边是20.6米，面积大约424个平方米，四面。
宝座的后面呢是四扇屏风，乾隆皇帝的御书交泰殿铭，上面是一个匾，两个字无为，是康熙皇帝写的。康熙皇帝写这个无为这个词儿哪来的呢？是老子里面的，老子第57章有一句话，这句话呢是这么说的：我无为而民自化，我好静而民自正，我无事而民自富，我无欲而民自朴。无为这两个字我查了一下，老子一书总共出现了13次。大家一定会想啊，康熙把无为这两个字写在交泰殿，他自己是个什么意思啊？他想让他后人他的子孙们从这里面得到一点什么样的启示呢？康熙没说，只能我们后人的分析了。后人分析就认为康熙无为这两个字勉励他自己，也是告诫他的子孙。什么意思呢？君主无为，百姓自朴，治国理政贵在无为两个字。什么意思啊？破折号，别乱折腾。交泰殿这个殿名啊，从明朝建一直到清末始终没改过。你看太和殿、中和殿、保和殿都改过多次名字啊，就是乾清宫、坤宁宫、交泰殿没改过。那他为什么没改呢？就这个名字啊，历朝历代都接受。你大明门不行，大明门明朝接受，清朝不接受，改成大清门。民国了又不接受，改成中华门。但是交泰殿历朝历代都接受，为什么呢？他起这名字的时候很有意思，前面是乾清宫，后面是坤宁宫，中间的殿交泰殿，这词儿哪来的呀？我想还是来自周易。周易有句话叫天行健，君子以自强不息，地势坤，君子以厚德载物。乾坤天地阳阴帝后对着，所以名字叫交泰殿。天地交，重点是什么？是要泰。天地交泰，这泰是什么呢？啊，要泰安、泰宁、泰和、泰顺。交泰殿到底功能是什么？有什么用？交泰殿呢，功能很多。第一个最主要的功能就是皇后举行礼仪的地方。大家知道啊，和交泰殿对应的那个中和殿，它是个男性的殿堂，交泰殿呢是个女性的殿堂。为什么说主要是女性的殿堂呢？是皇后的三大节，千秋节、元旦节、冬至节，那个典仪在交泰殿。千秋节啊，就是皇后的生日。皇后一生啊，非常高兴，一天就过生日。她过生日这天，大典在哪儿举行啊？在交泰殿。千秋节这天，皇后临交泰殿，都谁来给庆贺呢？女性，皇贵妃率领妃嫔、公主、府尽。福晋就是亲王、郡王、贝勒等等他们的夫人，还有命妇，就是一二品大臣他们受过诰命的那个夫人，这些人在千秋节这天到交泰殿给皇后祝贺生日。到了这一天非常隆重啊，皇后穿的朝服就坐在交泰殿的宝座上，那些皇贵妃、贵妃等等都在殿前的单臂，那些命夫他们呢是在隆宗门，
大家知道乾清宫前乾清门景玉门隆宗门在那儿集合，到点再进来向皇后举行祝贺生日的大典，皇后接受他们的跪拜，这个时候皇后是最自在了。还有就是正旦的时候，就过年的时候给皇后拜年在哪儿？在交泰殿。冬至节皇后的大典也在这儿等等。这个皇后啊，我想她一生最荣耀的就是三次，一次就是大婚，坐了花轿，大明门、大清门、承天门、天安门、端门、午门、太和门五道门抬进来，这时候他是他最荣耀的时候。过生日这天大伙儿都给他来朝拜，还有最高兴的一天就是他生了儿子，儿子继承皇位，他做皇太后的时候最高兴。但是啊诸位啊，明清皇宫28个皇帝所有的皇后这三个高兴事儿集中在一个身上，我算了一下一个没有。您现在收看的是百家讲坛栏目。交泰殿位于皇后所居的坤宁宫之前，为方便皇后使用，交泰殿也起到了一个内廷小礼堂的作用。但交泰殿还有一个更重要的功能，就是为天下报时。交泰殿中既安放中式滴漏，也收藏有西洋时钟，那么这样的中西结合诉说着一段怎样的历史呢？交泰殿除了我刚才讲这个皇后三大节在这举行典以外，还有其他的功能。一个呢就是交泰报时，交泰殿的报时的功能。所以下面我讲二，交泰报时。交泰殿啊，宝座的两侧，这面摆的铜壶滴漏，那面摆的大字明钟，管什么呢？管宫廷报时。不但是宫廷报时，也还是紫禁城报时，还是北京城报时，还是天下报时。在这个地方我先说铜壶滴漏。我们古代啊报时用什么呢？就用滴漏来报时。很早了，从周朝就有，历史悠久延续下来。那个滴漏动力是什么呢？有水的，有水银的，有沙子的等等，其中以水用的时间最长。到了宋朝的时候啊，有一个人，这个人叫张思训，他有创造，他发明了用水银来滴来做这滴漏的动力，叫水银滴漏。这个东西大概不容易推广，那水银那么缺，怎么能普遍推广起来？但是它有创新的价值。元朝有人叫詹希元，他发明了沙子滴漏，用沙子啊，叫五轮滴漏。这当然也是个发明了，但是也不容易推广。大家这个沙子要在夏天呢、下浮雨潮湿的时候和气候特别干燥的时候，它往下滴的那个速度是不完全一样，但是它有学术的价值。铜壶滴漏这办法一直用到了明朝。到明朝万历年间有了字明钟，交泰殿右面这个大字明钟从什么时候开始？从明朝万历立马窦到北京来给皇帝进献了字明钟，后来一代的延续发展。到了清朝的时候呢，又做了新的大的字明钟。很可惜啊，这个大的字明钟在乾隆时候还用，到嘉庆二年了，1787年的时候啊，交泰殿着火了，就把这字明钟烧了。嘉庆三年1798年的时候啊，就有宫廷造办处重新造了个字明钟，
这个自鸣钟啊不得了，我们现在到皇宫看到还是这台自鸣钟，多高啊，高是557厘米，接近6米，大体上相当2层楼这么高。宽多少呢？宽是221厘米，底下是个座。刻的1点2点，一直刻到12点，用罗马字码来刻的字，三个针，时针、分针、秒针，三个针。到时的时候按照点打，到刻按照刻来打点，报时。你比如到了12点，先打4响是4刻，然后再打12下是12点。运行非常准确，几乎没有差错。报时的时候声音呢非常洪亮，从交泰殿报时啊，一直到哪儿呢？到乾清门，都听得清清楚楚的。到乾隆、嘉庆这时候啊，很多的大官呢都有着怀表。其实大官上朝以后，就听到这自鸣钟的报时来对自己的表，对时间。鼓楼敲着钟的报时也是根据这个，所以这个是标准时间。这个大自鸣钟是机器运转上弦，钟的后面呢是有8个台阶，上弦是人爬上去，然后上每天上一次。从嘉庆2年到现在200多年了，这个机器现在还能走动，非常完好，而且特别准确。有一本书叫《西清笔记》，说它这个准确度啊，数十年无稍差，几十年基本上没有差错。我再说一下相关的这个钟表。钟表到了清朝的时候啊，就有很多的这个怀表，小的做的钟表，已经很普及了。皇帝呢就喜欢这个。康熙、雍正、乾隆都喜欢这个，但是不从爱。康熙喜欢钟表啊，他喜欢他那个科学原理，他怎么回事，怎么转的呀？雍正呢，喜欢他的实用性，怎么准确好用？乾隆呢，乾隆喜欢钟表的华贵和玩赏。你看，从对钟表态度反映三个皇帝的性格是不同的。因为皇帝喜欢，皇帝还经常把这个钟表赏赐给大臣，比如说雍正皇帝就把钟表赏赐给他心爱的大臣年羹尧。年羹尧得到赏赐钟表以后特别高兴，写了一个折子谢恩，感谢雍正皇帝圣上之恩。雍正皇帝接到这个谢恩折之后，有一个朱批。朱批说：“咱们俩呀，做个千古君臣之誉的这么个榜样。”这个朱批下去没有多久啊，好话说尽了，下令让年羹尧自裁，把年羹尧给杀了。伴君如伴虎啊！因为宫廷喜欢这些钟表啊。赐大臣钟表，所以大臣就是买好的钟表来呈送，讨皇帝的喜欢。特别是乾隆年间呢，大量进口外国的钟表。当时的清朝，乾隆的时候，清朝是全世界进口钟表的大国。乾隆死了以后，嘉庆执政，嘉庆觉得这不行。嘉庆这皇帝比较注意节省，他说这些东西饥不可食，寒不可衣呀，不能这么做。
嘉庆皇帝说是说了，他的儿子道光，道光儿子咸丰，咸丰儿子同治，一直到光绪，他不听，继续宫廷奢靡。到了光绪初年，清朝进口包括造办处造的钟表大约有3400座钟表。今天故宫钟表馆陈列的是其中很少一部分，这些钟表大部分现在还在故宫。您现在收看的是百家讲坛栏目。除了报时的钟表和滴漏外，交泰殿还收藏代表清朝皇权最重要的国玺，玉玺的使用由来已久。自秦始皇把完璧归赵的和氏璧制成传国玉玺开始，玉玺就象征着国家权力的正统性，而被各朝争相收藏。到清代，传国玉玺已经失踪，但清廷仍用各式材质制成了不同种类和功能的国玺。这些国玺亲身见证了国家的兴亡，与交泰殿一同凝固成无言的历史。交泰殿的功能除了贮藏、通壶滴漏、大祀民众以外，还收藏了国玺。所以我讲第三个题目，三，交泰宝玺。国玺呀，就是图章，到皇帝呢就变成国玺了，我们老百姓叫图章。但是国家的图章是国家权力的象征，这些图章到乾隆的时候有多少，这个数字呢，乾隆说有一种算法是有29方图章，有一个算法是有39方图章，而且也不规范。因为清朝入关以前呢，清太祖努尔哈赤就有国玺了，那么清入关之后到乾隆的时候要把这些宝玺要规范一下，规范要定数，多少枚，乾隆给定了是国宝25方。为什么定25方啊？乾隆说说这个周易说了，天数20有5，天数20有5，所以国宝25方。这是天是人是呢，人是就是乾隆朝以前啊，从周朝算起最长的一个朝，多少个皇帝，我查了一下，东周啊一共是25王，25个王，历时515年。乾隆他想啊，大清朝10004年呢，那是不可能的，如果能做到像周朝那样25代515年，那就算很荣幸了。他自己的话是这么说的，我大清得享号20有5之数，亦可福赐福愿乎，就是说我大清朝能传25代，能有515年，那就是天赐之福了。这时候乾隆他不敢想大清朝10004年，万岁啊，大清万岁，他也不敢想这个。结果大清朝多少，25的一半都不到，25的一半是12.5，他是12朝就亡了。我们现在能看到了，清朝从乾隆开始定的国宝啊25方啊，收藏在哪儿呢？从乾隆的时候就收藏在交泰殿。一会儿不着火了吗？着火是太监有官把他抢出来了，那个25方宝玺没有少。现在看到的还是乾隆时候定的那25方宝玺。但这里头有一方宝玺啊，就是皇太极的时候不是派多尔衮出征吗？打这个林丹汗吗？啊，得胜回朝，说是从林丹汗那儿得到一方宝玺，就是传国宝玺嘛。皇太极很高兴啊，这是天意啊，改族名，
哎，诸身改成满洲，改国号，哎，天聪改成崇德，改国名，哎，后金就改成大清。那这方宝玺哪去了？这方宝玺，有人说那宝玺是假的，是别人做的假；有人说是真的；有人说乾隆把那个真的把个磨了，印磨了，又重新做一个。我问过沈阳国，他说我们这还有这么一方宝玺。学者认为这方宝玺原来就是假的，到底是真是假，怎么着，做一个学术问题，由专家学者去讨论的了。那交泰殿这25方宝玺怎么个管理法？啊，专门有个上宝界，高尚的上来管这个宝玺。专门明朝的时候是由女官来管这个印，清朝呢是由管玺的这个太监来管。用的时候要有手续，包括这个上宝界。完了，在一道的请示批准之后，把这印请出来，前印完了再请回封号，有严格手续。用字国宝啊，这个方是不能随便盖的。那平常怎么保存呢？平常就是每年到了年末，就是春节之前，把这个25方宝玺都请出来，经过隆重的仪式。哎，请到哪儿呢？请到乾清门西门那间，每一个宝玺都清洗一下，清洗完了以后，在隆重的礼仪把它请回去，请到交泰殿，搁到盒里面再封好。所以每年到年末，大约腊月23前后封印，贴上封条，大约正月初五前后开印，再把封条揭了开印，正式开始办公。国宝是这样，各个衙门的大印也是到时候封印，到时候开印。封印和开印隆重的仪式是一样的。但是这个宝啊，我觉得乾隆他有时候明白有时候糊涂，这时候他是明白的。乾隆怎么看呢？他说啊，垂宠万世，在德也，在宝也，宝器非宝，宝玉有大清朝要传万世，是在德呀，还是在那放图章啊，那宝啊？你不是有了宝就有权利了吗？你没有德，那权利你可以失掉啊。所以乾隆的结论呢，还是有道理。哎，国祚延长啊，是在德，不在那个宝。有了德，自然宝就存在了；没有那德，那宝你也丢了。刚才啊，我说的是国玺，就是国宝。玺里面还有一个章啊，就是衔章啊，个人的衔章啊。我在这个地方一块儿把这个衔章说一下。衔章啊，很早就有啊，特别是元明清三代，尤其是明清，那些文人雅士啊，自己刻放衔章。大家知道啊，书画诗印，一幅好的书画，这四者是不可缺的。那么传说齐白石先生说他的字比画好，诗比字好，章比诗好，就他认为啊，他的字画诗印最好的是印。我们不评论这，但说明啊，齐白石他是重视这印的。所以明清包括民国以来，是文人雅士啊特别重视这方印。印反映他的志趣、他的爱好和他的愿望。衔章有好多种啊，以乾隆的衔章来说，乾隆的衔章有1000多方，有年号章。有家言章，他喜欢一个什么名句，有专勤书画的章，各种各样的章的大小也不一样，篆文也不一样。其实康熙就有衔章了，康熙有一方衔章呢，叫做敬天勤民，
这幅仙章也是康熙自己的座右铭，很喜欢这章。康熙故去之后，他儿子雍正继位，把康熙原来的章全封了，但是这幅章敬天亲民他留下了。啊，他有些书啊，有些话勤也勤那个敬天亲民，用做皇帝第一要敬天呢，第二要勤民呢，对老百姓勤政啊。雍正死了，乾隆怎么办呢？就又把他爷爷他爸爸传这幅章接着收起来继续用。雍正也有仙章啊，雍正刚一当皇帝，他原来觉得当皇帝很高兴的，当皇帝以后他觉得三个字为君难，所以他刻了一幅仙章叫为君难。到乾隆的时候呢，那仙章他就更多了。乾隆，你比如说乾隆70岁刻了幅仙章，古稀天子之宝，任何七十古来稀啊，这是对章，还有个副章，副章是由日自滋。到80大寿的时候又刻了幅仙章，叫做八征茂念之宝，爷爷是副章，叫什么呢？叫做自强不息。我就想啊，乾隆70岁的时候由日自滋啊，孜孜不倦的，到80岁的时候自强不息啊，我说他老骥伏枥，精神可嘉。乾隆80大寿的时候，别人给他送礼啊，这个大学士和珅是很有心计的，他就投乾隆所好，乾隆大概喜欢闲章，就送了乾隆的闲章。送多少周呀？一次送120枚寿山石的仙章。这120枚仙章，所有仙章每一个仙章里面都带一个寿字，不同的文体，不同的大小，不同的形状，一个印章盒装着。现在我们可以看到这120幅仙章，一幅仙章现在都是无价之宝，这120幅仙章搁一块儿，价值连城啊！但是这仅仅是120幅啊，乾隆这仙章1000多幅，这个国宝25方啊，它这个质料不同的，有是檀香木的，有是玉的，玉比如说白玉、青玉、墨玉等等，还有石质的，比如说青田石、寿山石、彰化石等等。这个仙章料也很多啊，马脑的呀，犀牛角的呀，竹子的呀，木的呀，石的、玉的呀，金的、铜的、银的等等都有。宝玺多大？大的6寸。什么概念呢？我带个尺子来，大约是18公分，一边这么长，就这么大一个图章。小的啊是2寸1分，就这么大一个小章。所以这个国宝章是很大的啊，6寸啊。国宝的这个字呢是大部分是篆字，满汉合璧，左面是满，右面是汉，比如说皇帝之宝，汉文满文这样子。皇帝最常用的2方印，一方就是檀香木的，就是皇帝之宝，一般诏书什么刻着，还有是第15方印是青玉的，是至高之宝，这2方印常用，有些印不常用。刚才说到闲章，但是闲章也不闲，你怎么说闲章不闲呢？我举个例子，譬如说道光皇帝有个闲章叫慎德堂，他秘密建储的那个纸上最后署那章就是慎德堂。注意啊，这时候闲章啊可起了国宝的作用了。到咸丰临死的时候，他有2枚闲章，一枚叫御赏，一枚叫通道堂。御赏谁掌握呢？就慈安
太后掌握着，通道堂呢是慈禧太后掌握着。那么大臣辅政的时候，同治的那个谕旨起手要盖御赏章，最后要盖通道堂章，没有这两个章谕旨无效。本来是个闲章啊，这个时候起国宝的作用，所以慎德堂、御赏、通道堂等等这些闲章，在关键的时候、特定的历史场合是起国宝的作用。我们讲了自鸣钟也好，讲了国宝印章也好，这都是文物玩品。我想我们从交泰殿这些文物，从嘉庆皇帝的那段话，是不是可以有这么一个看法？珍宝玩品列价充实，饥不可食，寒不可衣，鉴赏可意，一养情趣，文物玩赏适可而止。你要不适可而止，无尽无休玩赏，肯定玩物丧志，最后强害自身。这一讲我们讲的是交泰殿，下一讲就是讲到坤宁宫，下一讲讲坤宁大婚。谢谢大家。坤宁宫是明清两代皇帝举行大婚的场所。公元1889年，清朝光绪皇帝与慈禧太后的侄女叶赫那拉氏在坤宁宫大婚，这是清朝历史上最后一次在位皇帝的大婚。那么皇帝的婚礼与百姓的有何不同？100年前的紫禁城大婚又是何等的景象呢？北京社会科学院研究员、中国紫禁城学会副会长严崇年先生为您讲述《百家讲坛》系列节目《大故宫》第二部第3集《坤宁大婚》。